同修想跟想跟师傅分享一个梦境，他呢最近一直在拉一些退转的人，想把他们拉回正道，然后他然后另外一位同修提醒他说要远离诽谤的人与事，不要对自己过分的有信心，以身试法，因为有可能后果会不堪设想，小心这样自己也会被拖下去。然后第二天果然这位同修就梦到他要就是学校还有几天要大考了，有人组织考前去一个大型活动场所放松，那里有吃喝玩乐、唱歌、看电影等各种休闲项目，很多同修都先去了，他不想去，他心里想修行人应该修处离心，远离这些欲乐，就是欲望跟快乐，他最后才去。然后到了这个入口，他发现要经过一个环节才能进入，就是在每个人的腰上要套一个大圈圈，像救生圈那样充满了气，娱乐场在地下楼层，里面有很多地面上有很多通往游戏场的洞，有的是大洞，有的是小洞，然后同修就是如果就是去进下去的人要在腰部先套上救生圈，人就不会从洞口掉下去，但守门的人要先给这个人念几句魔咒，再叫对方的名字，只要这个人一答应了，救生圈马上就会把这个漏气就气就漏掉了，人就掉下了这个地下的活动场所。这时同修套好了救生圈，然后守门人对他念了魔咒，叫他的名字，可是救生圈没有反应，并没有漏气，守门的人就很着急，反复下了三四次魔咒都没用，同修游泳圈就是不漏，然后同修对他说算了算了你别弄了，这是菩萨的安排不让我去啊，然后他就返回了学校。突然路上有人对他说，哦，你没有进去，你知道掉下去之后是去哪里吗？那边是深渊啊，是无间地狱。师傅我分享完了啊，逃过一劫啊。我告诉你们，那请问师傅，那些坏人啊，我告诉你，等到他哪一天他就做到这种梦的时候，实际上他已经死掉了，他已经活不回来了。这个时候他在痛苦的话，哎呀，我不该呀，诽谤啊，我不该对师父不好啊。这个时候你感受一下当时的感觉。我告诉你，这些人活该了，没办法，真的，很痛苦的。这个时候痛苦没用的，就像很多人现在一辈子很多时候后悔的时候那种痛苦劲，没有办法的，明白了吗？好了，明白。明白，请问师傅，那现在有的同修为了护法，他专门会去拉那些退转的人回来，这种是不是对自己能量的要求会特别高呢？这个是好事情，因为不让人家掉掉慧命，这是好事情。是好事。那他自己就多念大悲咒。多念大悲咒，他可以去，如果他觉得这个人他能够拉着回来的话，他要求观世音菩萨慈悲赐予他能量。请观世音菩萨赐予我能量，能够我让某某某能够退转的某某某能够回来，我不想损失他的慧命。你去看看观世音菩萨灵不灵就知道了，你一拉就回来了。而且我告诉你，菩萨给你的能量远远大于你拉他的能量。等到你把他拉回来之后，你自己身上觉得特别开心，而且觉得特别有能量，这时候实际上就是什么，这就是菩萨给你的能量加持的这个更多的正能量。你明白吗？你看师父每次法会的时候，其实你想想看，在台上三四个小时啊，你看我精神充足啊，看见吗？开心吗？是的。哎，我，但是我一下台，我人就整个像瘫掉一样的，累的嘞。因为在台上菩萨给你加持啊，你什么能量啊？你现在明白了？你想想看，多少人这么大的法会，八万人的法会，多少人的气场，对不对呀？有的是修，有的不修，有的杂的气场，你怎么能够让自己的气场在当中呢？所以要靠菩萨的能量的，所以你想想看，所以这些东西都你们只可心会，不能只可这个意会，不能这个言说的了，言传，言说的，明白吗？明白了，谢谢师父，就是我们什么都要跟观世音菩萨讲，跟观世音菩萨要讲，观世音菩萨妈妈不会嫌你们烦的，明白了。